嗨，各位同学好，我是中统老师，代表老师，今天还是一样进入咱们自然拼读以及国际音标的应用学习第三循环过去式以及复数型的一个练习。在上堂跟我们教了一个很特别的单词哦 ，corps， corps， corps， 啊，它不用念 purs 啊，它直接念 cor 即可，当这个 ps 没看到。再来，我们教过的是 orts， orts 啊。教过单词有 forts, ports, sorts, shorts, snorts, sports。希望同学们上堂课的单词有做一个记忆。这一堂课继续利用老师写的韵音词典哦。我们来找下组韵音。下组韵音我们看到是 o 直接配上复数哦，直接来做一个复数的一个结尾。好了，这个蛮好玩的哦，同学们来可以跟老师来看一下，也就是在 nucleus 的时候，我们选择的是 o， 这个 o 不但是元音，而且它是唯一的元音，所以我们在讲 o 是最后一个字母的时候，英文的最后一个单词的最后一个字母时，它的复数会怎么加？它的复数一般来说，我们有两种加法，一种是直接加 s。或者我们也有在后面哦，替它加上一个 es 啊、哦，替它加上一个 es 的一个加法。所以有些单词，好像我们讲 potato， 它是 potato 加 s 或 potato 加 es 都可。有些部分单词 s es 都可以加。好的，我们今天看就是当它是 o 做结尾时，我们加上 s， 我们就会念哪个发音呢？那我们来看今天的单词哦。所以记得它是一个长元音啊，它不是元辅一啊，它是结尾一啊，啊结尾一结尾 o 啊 ，o 是最后一个这个字母啊，先把这边的把它删掉啊。好，那这个时候呢，我们来解谜题揭晓一下啊，在首音的这个地方，我们来看啊，这个比较特别啊 ，onside 地方我们选的是。PR， 我们选的 PR，PR， pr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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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pros， PRO professional 的缩写就是 PRO， pro pros pros pros， 所以记得这是一个很特别的一个发音啊， pro 就是 professional 的缩写， pros， pro and pros 就 professionals， pros pros。Pros， 当同学们会觉得很好玩呢、哦。O 结尾的单词一定是念 O 吗？我们先来把谜题解出来。第二个，我们常见的 T W O， twos， twos， twos。所以我们发现这个 O 它却发出 u 这个音了啊、哦。所以记得一件事情，有的时候 O 结尾它却发 u， 虽然不常见。但是也是有的，就像我们讲 one two three four 的 two， 这是用 u 这个音啊、哦，所以我们把它一个 variant 啊、哦，把它一个 variant 带进来，所以它是一个破音形态。所以这个单词如果念 o 的时候，我们是 pros pros pros； 我们念 u 这个长元音的时候是 twos twos twos。好，我们不要念复数形，看啊、哦、pro。And two, pro and two， 变成复数形式 ，pros, twos, pros, twos, pros, twos。哎，同学们有没有发现啊 ？o 结尾的时候有几个特性，它可以加 s 或者是 es， 有的时候 s 跟 es 两者皆可。再来。它可能念 o， 或可以念 u， 希望同学们记得这个特别的发音。同学们还是一样，如果喜欢中统老师，代表老师在这边提供你自然拼读规则、国际音标应用学习。如果喜欢的话，也欢迎你在老师影片后方留言、按个赞、做个分享。如果你对语法、发音还有其他问题的话，也欢迎你留下你的问题，老师看到尽快给你个答复。以上就今天的教学，也谢谢大家收看。